各位好网友，我们现在呢在广州啊，准备和一位神秘的朋友一起去品鉴一下蔚来首款行政旗舰轿车蔚来 ET9的车载音响到底怎么样。那我的这位朋友呢，他就是 Hello， 大家好，我是电影音乐人阿坤。阿坤老师呢是中国非常著名的作曲家之一，像是《舌尖上的中国》《流浪地球》《九儿》等150个配乐项目都是出自阿坤老师之手。恰好呢，阿坤老师啊最近想看看新车，所以呢就和他一起相约广州来看一看蔚来 ET9。大家好，我是来自蔚来声音体验团队的负责人聂俊，今天为两位老师介绍一下我们的行政旗舰 ET9。那大家都知道 ET9 集合了很多蔚来很牛的技术在里面。当然了，今天更想为两位老师介绍的是它里面的一个音响系统。音响系统它有个关键词叫8248，对，8248，它是一个比较创新的布局。8.2.4.8代表了蔚来 ET9 九霄天琴音响系统呢，根据座舱特别定制的音响布局。8呢代表水平的环绕声道。那除了传统环绕声的7个环绕声道以外，还特别增加了一个后排中置声道，有助于呢提高后排用户啊听到节相更精准的声音。那2呢代表前后2个超低音，4呢代表4个天空声道，而8呢代表8个头枕扬声器，可以带来更沉浸的视听体验。而 ET9 呢全程总共搭配了35个扬声器，双功放2800瓦的功率而且支持杜比全景声。当然了，里面涵盖了很多的体验亮点，那希望大家上车后可以体验到我们的一个彩蛋。OK， 朋友们，现在已经坐到了这个蔚来 ET9 的座舱里边了哈。然后这个车我也是第一次上，然后阿坤老师有一个什么感觉？好像科技感比较多。刚才老师也说了是8248 8.2.4.8天琴九霄音响。那我们之前都是像杜比啊，像7.1.4、5.1.4这样的规格哈。那我们这个制式是不是自己定义的一个制式？那还支持杜比吗？完全支持7.4音源，主要多了一个就是后排中置。后排中置。对，后排中置。因为在整个座舱里面，如果只有一个前中置的话，它的声音很难传达到后排观众啊。然后 ET9 的定位又是比较偏向于后排行政级别的，所以很多可能我们的 boss、我们的 key person 都在后排啊，所以我们为后排定制了一个后排中置，能让节相更精准一些。是的啊，而且也可以把一些全景声混音的一个 vocal 这边的声道带到后排来，它会听到旁白会更清晰一些。那这个车也是可以播放杜比全景声音源的，是吧？然后阿坤老师之前还为蔚来专门定制过一套。对，我们把《流浪地球2》专门做了一个那个杜比的全景声版本。那咱们第一波试听咱们就听《流浪地球》的这个全景声的版本怎么样？好 ，OK， 没问题。来进交响乐。我感觉这个当时是专门做的这个全景声版本，然后在这套系统里面，它把音场扩得非常的开，而不是只是局限于一左一右的立体声。我刚才感觉到，像我们有个上升的这样的过程，你会感觉到它其实是一个非常环绕声非常强的一种概念，就很沉浸，很沉浸。对，给我的直观感受就是我在这台车里面听到的这样的一个音源，并不像是在车里听的。有点影院的那种感觉，声场很大，声场很大，对。那这个车呢，大概是35个扬声器是吧？就是这些35所有的扬声器加起来是35个。这辆车最大的一个数字升级就是头枕音响。头枕音响其实带来了非常多的一个数字体验功能。对。那比如说它有这个头枕音响，我们可以实现一个什么效果呢？待会儿可以听到我们的一个 Direct Dimension 这样的一个技术，它把一个上混做到了一个极致。上混技术呢，其实就是可以将立体声音源通过运算计算成全景声音源，在车内呢更沉浸的播放。不过绝大多数上混效果其实都不是很理想。那阿坤老师呢也提出了质疑。我如果是一个立体声的音源，它可以上混，是真的上混吗？我可以表达一下质疑吗？没有问题，我很愿意接受你这个挑战。因为这个我们在我们的电影音乐制作过程当中，我们也会涉及到上混，但是我觉得上混不是真正的上混，所以说那你这样说我还挺期待。就感觉上混是就加一个混响，加一个空间，它是没有办法进行运动起来的。对呀，对吧？因为它是上混。对呀，因为它毕竟是上混的，不知道创作者想要做成什么样子。那给两位老师演示一下我们收藏的一首歌单，就是上混效果特别好，普通的立体声。
这个确实声像变换倒是挺厉害，但是我有点不信，因为这是你们自己的音乐，你要不然拿个我的音乐没问题，我听听上滚是个什么效果？没问题。我还是怀疑你们这个是预先混好的。阿坤老师可以挑一首歌，你比如说，那你比如说来一个《流浪地球》主题音乐。好，没问题。这个你找立体声的。好，来听一下。音效过来了。可以打开原车模式，这是原车。啊，这个就明显感觉在前面了。对。电影音效过来了。我觉得是他把这个立体声的空间感做得非常的包括的一种感觉。然后它有一个我可以播放那个地方吗？我再想听一下，它有一个那个 uplifter 和 downlifter， 唰这么一下可以跳到前面，那个好像就是你刚刚说的有点音效的那种感觉，就这个上升的。啊，你注意有声歘的这个，好像是种在降落这个东西，从后面到前面的一种感觉，但是低频它是在中间的。那其实这个挺出乎我意料的，就是我印象中的少混都是做了一个空间，它没有做运动。那这个是把音色拆开了，然后去做的这样一个声像的一个。它有 AI 的，它可以去分析一些这些东西。它先拆分，然后再去摆位，它并不是我觉得加什么插件啊。我觉得从逻辑上来讲，这个确实是一个新的很有意思的概念。它相当于是用 AI 把这些层次给分开了，再去给它做一些变化。它可以通过 AI 算法把我们的所有的音源拆分开，然后再把各自赋予它们各自独立的空间，再重新组合起来。它最大的亮点就是它不会破坏原来音乐的那些元素的一些组合，像刚才一些 uplifter 啊什么的给拆开了，然后就有一些这种声场的变化，这个还挺有意思。跟之前理解的上混有点不一样。对，但是我还是觉得我们做的全景声版本更好。肯定的，那是一定的。对，听一下550W Morse 吧。550W， 它有低频也有高频。感觉怎么样？我刚才听起鸡皮疙瘩了啊！真的吗？我有一个东西我没想到，小女孩的声音显得更加的诡异了，这个是可以的。但是有个东西我没想到是，在小女孩的声音之后，我其实当时有一个合唱就是一大片合唱，然后我刚才听到那个合唱包到我的后面来了，就它整个合唱好像是我在合唱当中一样。因为我当时其实是想用这种合唱去代表 Morse 的这种人工智能的，或者说是这种东西，但是我听到他的合唱包到我后面来了，我不知道你听见没有。这首曲子是我目前听到的在这台车里面效果最好的，我觉得它好像也能够给我的创作带来一些新的灵感，就是他用他的上面换的技术去做的一些声场的处理，然后也给了我一些启发，说我其实可以参考你，比如说把合唱整个包进去，把观众，而不是说让合唱只是在前面。感觉您上学的时候是理工学霸，对吧？对吧？您是理工科对吧？是，我在学习音乐学院之前，我是通信与信息系统工程，纯粹的妥妥的理工男。
但是怎么做音乐了到现在？哎，我其实虽然说是这样吧，但是我其实我觉得也从来没有离开过音乐。因为我很小的时候就开始学习钢琴，然后一只手学钢琴，另外一只手是在电脑键盘上，然后两边都这样做。所以说后来是家人们跟我说，读理工科，然后读这样的专业比较好找工作，比较好就业。但是我还是没有拗过内心的一种追求吧。对，最后从事了音乐行业。是的，对。那之前学理工科对您做音乐有没有帮助？我觉得有非常大的帮助。我特别喜欢在我的音乐里面融合很多科技的东西。科技的东西。对，比如说像我们很典型的《流浪地球》里面，我们融入了大量的电子音色和交响乐音色的这么一种融合，去表达这种科技的科幻的感觉。同时呢，你像我的工作室里面有各种好玩的东西，这次在我的音乐会上也有呈现。我可以拿一个键盘吹小号，但其实是一个键盘，去吹小号，然后有各种各样的这种科技有意思的方法，然后我还在我的音乐会上跟大家讲解了我是如何把《舌尖上的中国》那个垂涎欲滴的，让大家听了流口水的声音给做出来的一个过程。所以说大家会感觉就很特别哈，您的音乐会有很多就是之前没见到或者没听到过的元素出现，但是加进来呢反而毫无违和感这种感觉。对，所以说呢，就这个车，它其实这个 Dirac 上混技术啊，其实也是把这种科技结合着咱们现有的一些音乐格式哈，然后进行了这样的一个整合，给到我们很多听众一个好的一个感受，是这样的。对，我还挺期待可以听到更多的把我的作品，看他能玩出什么花样。对，那是不是接下来我的上变换混音工程师有没有可能失业了？对，直接杜比混音师失业了是吧？阿坤老师之前也开过很多车哈，那您感觉这台车的音响跟之前您开的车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音场的概念吧，音场的概念，这个还挺不一样。就好像这个车，就像您刚才说的，它是一个移动音乐厅的感觉，它自己是有一个它自己的音场。其实我在完成了一个音乐创作了之后，比如说在那个我们做完混音、做完母带了之后，我都会到各个不同的车里面去听一听它的一种效果。然后这台车我的感觉是它的低音部分其实不是那么混。低音部分能够，你比如说像刚才太空电梯有那个铜管进来的地方，我不觉得它进来的时候它特别浑浊，我觉得还是你能听得到它的入点在哪里，这个让我还是觉得有点意思。对，我觉得可能我接下来比如说我买车，我一定会选一个音响我是最喜欢的这么一种音响的车。对，那这车还有什么特别的小彩蛋给我们准备的，可以体验一下？还有小彩蛋就是大家听累了之后，我为大家准备了一个叫音乐疗愈模式。主要因为我们的商务场景特别多，很多老板坐在后排都希望能够小气化、快速入眠。怎样把这种模式、这种调音结合的比较好？感受一下，主要是把头枕和全车做了一个不一样的混音比例。你可以切换到普通的听感。就会把成像放在特别前面，就很难达到这种疗愈的感觉。所以说这个疗愈模式对于整个的音源也没有什么太多的需求。对，没有限制，它只是个音场模式，但是特别适合刚刚那种音响音乐啊、自然声、白噪音啊这种。我发现它把很多的一个氛围的一些音色调的没有那么硬，这个都属于疗愈模式它对于混音做的一个变化，对吧？没错，而且也是基于头枕里面的一些算法。那我突然有个想法是，如果要是把我做的一些恐怖片音乐放到这种模式下，是不是可以？是另外一种感觉，另外一种疗愈的。对，那您是音乐出身吗？音乐制作？我是上音乐学院音乐工程系的。音乐工程系的，是。对，所以说有一些就比较偏我们音乐人的一些巧思在里面。是，就因为我们都是知道怎么去制作音乐，所以我们知道最后怎么去还原它。所以就是希望把我们做的时候想还原的东西带给我们所有用户，更注重的是用户的一个真实的一个体验，回归了一个人本内核，而不是冷冰冰那种技术的参数的一个堆砌。
今天呢和阿坤老师试听完蔚来 ET9的车载音响之后呢，确实感觉效果还是非常理想的，无论是硬件素质、音响调教，还是各种功能等等而且呢几乎每一个座位的聆听一致性做的都还不错。因为 ET9的内饰做工装配非常好，所以说呢在听低频最震撼的音乐的时候，整车的内饰呢也没什么共振。我们还带来了诺伊曼的人头麦克风，同时为大家找来了劳斯莱斯闪灵的车载音响，以及 B&O 旗舰高端蓝牙音响 B&O A9 同 ET9的音响进行实录对比。大家可以试听一下蔚来 ET9的音响能不能跟劳的音响一决高下。根据实际的试听可以得知蔚来 ET9的车载音响声场的表现很理想，低频呢虽然下潜很深但是结像非常的清晰。而实际试听呢，因为蔚来 ET9增加了后排的中置扬声器，所以说后排的结像表现其实是超过劳的表现的。而劳的音响听感呢相对更古典一些，那听管弦乐呢会略胜一筹。因为 ET9 扬声器数量以及声场的调教比较占优，所以说比 B&O 的 A9 整体声场表现会好一些，毕竟 A9 的形态在这摆着。另外呢，我们也帮助大家测试了蔚来 ET9 车载音响的频响曲线。那根据曲线我们可以看出，蔚来 ET9 低频的下潜是比较深的中频呢对于人声的基频部分有一定抬升，人声的表现呢是比较出彩的。另外呢，高频部分非常平直，对于音乐原本的高频还原度很高。再叠加我们试听的结果可以得知，其实 ET9 的车载音响在很多表现呢已经可以媲美，甚至有些功能频段的表现可以超越劳斯莱斯闪灵的车载音响了。也非常惊叹的技术的革新能够把车载音响的水平呢提升到这样的层次。特别建议大家有机会体验这台车的时候，打开音响感受一下。